上你，我童年真诚，看左左庭院的上方梦的狂想。如果心情不好你就大声叫，如果遇到失败你也别烦恼，如果不能飞翔你就努力一蹦三尺高，做一只快乐的无极三脚猫。插上爱的翅膀就充满力量，我坐上梦的飞船你就能去任何地方，就让每颗心灵都照进阳光，世界因你而充满希望。少年探险家和关键的童年回忆。傻样儿吧，放心，你自己都说了，存私房钱不是坏事，你只要乖乖的把私房钱交出来就好了。老婆，我真的当时是急着要走我才那么说的，我真的没私房钱了。哎，不是，老婆，我觉得这个话题上一集就应该结束了，新集都开始了，你怎么没完没了的？我认为再提私房钱这个事儿，纯粹属于是编剧偷懒凑字数，那观众该看恶心了。嘘，你小声点，让编剧听见回头写死你。没事没事，编剧今天没在现场。哦，吓死我了吓死我了，那咱还是接着演吧。老婆，如果我要敢藏私房钱，天上降下一道。哎呀，闭嘴吧，小木炭。公，你别误会，我真觉得男人应该存点私房钱，要不然这家里有个急用怎么办啊？不然想给老婆个惊喜怎么办？只有存了私房钱，才能体现出一个男人的成熟、有爱心、宽容、有责任感。行，老婆，你比唐僧还啰嗦呢。我给你，来，哎呦妈，你的，都是你的。哎呦妈，怎么这么少啊？废话，你还想要多少啊？不是。怎么炖毛片啊？也赏你就不错了，这好歹也得有张整的吧？嫁给你，我的人生已经不完整了，你还想要整的？你也配？哼！哎，这些词儿怎么听着都那么熟呢？熟啊，这都是平常我问你，你这么回答我的。说，你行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不会再提了。好好好，哼，你走。跟我还不说实话，拿这仨瓜俩枣糊弄我，小样儿吧，逼我出绝招。你说咱这家里藏着祖传的大宝贝？可我哪知道你说的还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昨儿来那俩贼不都交代了吗？他们查了好多书，还有地方志，地方志能说有，那肯定错不了。哦，你别看你小姨父现在没出息，可是他们祖上发达过啊！来，您看看这四幅画像，最左边这张，这是你小姨父的太爷爷关占奎，当年凭一招魁星踢斗，力夺光绪十二年的武状元，官拜武英殿龙图阁大学士。太厉害了！第二张。这是你小姨夫的爷爷关敬涛，年轻的时候那也是民国的大法官呢。啊，我还真看不出来，那稀里糊涂的太爷爷。所以让你尊敬老人呢，咱这小楼就是这爷爷当年从一个下了野的北洋军阀手里买的，据说这楼啊是专门为他十四姨太盖的。你说咱家里现在要是找出个宝贝来，他就不奇怪了吧？嗯，是挺传奇的。哎，那第三张，就是太爷爷老说那个山海儿，山海儿，我们家山海儿呢，就小姨夫他爸。没错没错没错，现在在国外呢。小姨夫他们家真是一代不如一代啊。哎，小姨，你干嘛不自己找啊？废话，我哪有你能翻腾啊？嗯，也行，不过我有条件。讲。三条尿床的绿色通道。什么玩意儿？三条尿床的绿色通道，我妈来接我之前，我还能再尿三次床。我尿床了，你们没发现呢？那不算，发现了三次，
不许告诉任何人，怎么样？你这把聪明的漏壶啊！成交不？成交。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变形，轻轻轻轻轻启动，叮咚，出发。老婆，猫干嘛呢？猫怎么了？不知道。孩子怎么一到吃饭就没影儿？来，爷爷小心。猫说他不想吃了，让咱就吃咱的，不用管他。嘿，这孩子怎么这样？哎呀，咱俩吃吧。什么动静？啊？听见没有？咣当一声。没有啊，老公你怎么了？这屋里安静的掉根针都能听见。爷爷你听见了吗？啊？你看，我幻听了。不对，有事儿。哎呀哎呀，吃饭呢，你干嘛去？嘿嘿，办什么去啊？都不吃饭了。干嘛呀？怎么这么乱呀？猫，干嘛？你干什么呢？你把这阁楼折腾这么乱。我就不说。嘿，这小子跟谁横呢？跟你横。出来。哎哎呀，别耍我。哎呀，轻点轻点轻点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我叫打你不行，你下来。多好的孩子呀。那个视死如归的小壮士，哎，还没照呢。告诉你们，作为一个无敌的小海盗，我是绝对不会把我探险的真实目的告诉你们的。你看我找着什么了？小五，我跟你说，你别捣乱，我们正帮你教育猫呢。这孩子现在越来越过分了，你们是不知道楼上什么样，被他折腾的，他把管都气成那样。他生气活该。他这么一大男人，哪儿那么多小脾气？再说了，你跟一孩子至于吗？猫，没你事儿了，玩去吧。拜拜了您嘞，小姨夫、二舅、卢阿姨，我爱你们。这倒霉孩子呀！老婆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现在怎么处处袒护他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教育孩子们又不在这一会儿。再说了，我有更重大的发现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1986年4月14日星期一，阴。今天我得了读报比赛的一等奖，杨老师奖了我一盒方便墨。我想下个星期我们就要开大字课了。杨老师说方便墨三角一个，我又想我得奖了不就等于省了三角钱吗？我真走运了。你念的这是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这是我小时候的日记。哟，小关小时候还蛮可爱的呀。可爱什么呀？哎，86年不也就是猫这么大吗？啊，你思想怎么那么不端正呢？这得奖是荣誉啊，你怎么就光想着给家里省钱呢？嘿，穷啊那会儿。我也知道，宣纸、灰墨、湖笔、端砚这些好吧，买不起。我爸就给我买了一套，只有参加比赛的时候能用，平时啊就用方便墨对付。哎，字帖没少买，什么颜真卿楷书入门。赵孟俯行草书巴扎，柳公权楷书字帖，反正好多好多，看都没看，直接扔阁楼了，堆一大堆。
天哪，这么一说，小关还正经学过书法呢。是啊。哎呦，行了吧，老卢，你就别不懂装懂了。就他刚才说那仨人，你知道是谁吗？我不特别知道。还不特别知道，我都不要求你写下来。哎，你嘴上能重复一遍，我就算你有本事，你能吗？大哥，这有嘛不能的？我跟你说，不就是那个阎婆惜，对吧？赵公明，还有一个刘湘莲嘛，这太简单了。我呸！你别不知道害臊了。还柳湘莲，哎，你怎么不说贾宝玉呢？什么呀？还你！哎，别缅怀过去了。没听说过那句话吗？喜欢回忆过去是走向衰老的第一步。你还没到爷爷那岁数呢。有聊天这功夫，你把你阁楼收拾收拾，乱着。不好哎，你们家小五那刻薄的基因又起作用了。小关，我们深刻的同情你。嗯。还愣着？小的为您奔走一天了，我最想回来了。啊，你已经尿床了？小点事行不行？大下午的，我尿什么床啊？那你兑什么奖啊？提前兑奖啊，为了防止您出尔反尔，这是我特制的尿床绿色通道的通行证，您在这签名就行了。对不起，不能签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没有找到我要的东西。那你到底想要什么呀？等你找着你就知道了。小姨，这日记好歹有点用吧？你想啊，您能抓住小姨夫多少小辫子呀？是吧？小的没功劳也有苦劳啊。您看这事儿是不是？不行，说不行就不行。就算这日记有用，那也是我自己在阁楼找着的呀。你想要这什么绿色通道，只有一个办法，抓紧干活。你们大人真赖皮，明明是捡我的漏。不行，必须抓紧干活，不能再让他捡漏了。干嘛呢？哎，猫怎么在咱屋呢？它梦游把我吓醒了，我正打算叫你。梦游？这孩子怕是这毛病啊？是，我也正纳闷呢。那要不然我把他叫醒，让他下楼睡去。哎，别！梦游的人最怕吓，我给他抱下去。这时候你多大呀？十岁了。哟，那你从小就显老哎。嗯，哎，瓜，你那时候胡子挺密的，怎么现在没有了？嗯，你看，这是胡子吗？这是。
这是阴影啊，是吧？我爸照相技术不太好。哎哎，这张照片，这张照片我有印象啊。哎，今儿你跟你爸你妈干嘛去了？野餐。啊？哎，我记得那会儿特逗哎，我从电视上学的，一到周日，我就逼着我爸我妈带我野餐去。哟，在那个物资匮乏的80年代，你们家居然能野餐，够前卫的呀！你以为跟现在似的呢？开着车找一山清水秀没人的地方吃烧烤。啊，那会儿就找一公园草地上，把塑料布一铺开吃。哎，我记得那会儿必备的三样东西，第一样就是烧鸡。哎，我记得真真的，一到礼拜六他就嚷着我买烧鸡喽，我买烧鸡了。那会儿要是没有烧鸡，我就觉得那不叫野餐。好玩好玩。哎，那两样东西什么呀？那就应该是我爸的听人装啤酒和巧克力。哎呦妈耶，这三样东西搁一块儿还能好吃？80年代你们家就一礼拜一次烧鸡了，可以呀、啊。哎，你听说过那句话没有啊？一头驴子就算吃再好的草，它也变不成一匹骏马。哎，管了，就你家小五这张嘴啊，要我是你，我早就大嘴巴去扇你，扇我自个儿了你。哎，管了，怎么了？不对呀、啊。这两天赵小五怎么翻出我这么多过去的东西、啊、而且董航还一通乱翻。为什么呀？难道是私房钱的事儿还没过去？好你个赵小五啊，咱走着瞧。小姨，这回总算我找着的吧？如果我小姨夫不醒，肯定是我先找着的。说的也是，嗯，可问题是，你小姨夫醒了还是你弄醒的？小姨，这就是你们大人所说的得了便宜卖乖吧？反正到目前为止，你还没有找到我心中想要的东西啊！年轻人，想要尿床绿色通道，就拿出点真本事来。还是发动群众吧。过来干嘛呀？有话明说。首先，我非常抱歉，我无意间听到你们的谈话。不过，我可以在少年宫科技小组给你们借到金属探测仪和 GPS 定位仪，也许我可以帮你。用不着，我的水手们继续去寻宝吧。寻宝去了。我手机24小时都开着。我告诉你们，都给我好好找啊！你们好好找啊！加把劲儿你，加把劲儿你！我说你跟屁虫啊！我说你跟屁虫啊！你找去，你也找去。大家猛劲找，找着了我给谁奖励？大家猛劲找，找着了我给谁奖励？小姨夫那玩具桌上，小姨夫玩具桌上，我怎么从来没发现过？看看，哇塞！天哪，天哪，这就是你们家地图啊！真古老呀！上面还有记号呢。咦，可让我找着了！相信我，没错的。如果你的心情最近有点糟，如果你要觉得自己有点老，如果你要每天忙忙碌碌睡觉不太好，就去看看我们无敌三角洞。
这儿，不行，在这儿呢，不是这儿，是这儿吗？好像是吧。对，肯定是，肯定是这儿。我的水手们，好好找吧，所有金银财宝找出来，你们平分。哎呀，我说你们大垃圾怎么那么多呀？作业，拿暑假作业去，宝儿啊！神奇的海盗勋王，怎么还有暑假作业？所以神奇吗？你们女孩子就不觉得好玩吗？不觉得，还能过家家好玩呢，还不如给宝宝做饭呢。找着了！快记！快记！第七页第二行第一个词，正，这是树上，嗯。第十三页最后一个字，快点！站！最后一个字没有，有。第二十三页第九行第三个词。第二十三页。站！绳子。然后是第十行里唯一的动词。动词。拉！我看。树上有绳子。拉树上，哎呦，哇，太神奇了吧！加油！别拉，小姨，看来你又是想跟我抢光吧？我不会让你再捡漏了。看不出来啊，这是你小姨夫给你设的圈套，傻猫。出来吧，别看热闹了。董刚同学，海盗寻宝的游戏好玩吗？猫，赶紧换衣服去。哎，关键你什么意思？你欺负我外甥有瘾是怎么着？你多大他多大呀？你看你的淋成这样。哎，老婆，这里没你事儿啊！我跟孩子们玩一个互动小游戏。好，那你别走，我马上上来，我跟你也做一个互动小游戏。哎，老婆，老婆，别！老婆，二百个俯卧撑做完了，冰一块没化，水一滴没洒。咱家就这么大地儿，经过猫这两天这通翻，也查清楚了，我不可能再藏什么私房钱了。差不多得了，爷爷今儿下午都找我了，一下午他把他的私房钱已经转移了三次了。本来他心脏就不好，这万一……停手吧。你不但学会敲诈了，还学会用流氓假账以来伪装自己。我告诉你，你要再敢乱分，我发誓让你再次见到小姨身上的刻薄基因，保证让你触目惊心哦。小五儿，又跟孩子瞎斗呢。哎，冷奴，有事找你，咱们西饼屋聊去。干嘛呀？什么事儿啊？出来吧！现在是绿色指示灯，快点，出来吧！你说现在怎么办呀？还能怎么办呀？继续找呗。你们放心吧，寻宝这么好玩的事儿，我们是不会放手的。我小姨那边由我来对付。哼哼，兄弟们，
只要你们好好干，我就大好不可以捞啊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好什么呀？你没听清楚，他说的是只要咱们好好干，他就有好处可捞。怎么傻呀？嗯，哎，有好处大家分，否则我不干了啊！爱干不干，老房子寻宝本来就够好玩的，你要不干，走啊！有的是人愿意干。算了，我还是干，我干，我干。你倒是想干是吧？可我现在不太想用你了。寻宝这么好玩的事儿，我让谁干了，谁不得好好谢我呀？好，我把这滑板借你一礼拜、俩礼拜。行。小金鱼，小金鱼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，别跟猫斗。哎呀，哎猫，那咱们现在干。找他。喂喂。哎，小五啊，咱俩闲聊天哈、啊。有一句话你听说过吗？前世的500次回眸，才换得今生的一次擦肩而过。听说过，嗯，什么意思呀、啊？我的意思是啊，如果找到一个能和自己肩并肩一辈子的老公，那前世的头不得回得跟拨浪鼓似的吗？百年修得同船渡，你懂吧？不是，哎，怎么那么磨叽呢？你到底想说什么吧？作为姐妹啊，我有义务提醒你，老公是拿来爱的，不是拿来气的。疼老公就等于疼自己呀。啊？你别多心哈，咱俩就是闲聊，我传授你点夫妻之道。你一没结婚的人传授我夫妻之道，哎呦，麻烦您问一下，您这道从哪儿学的呀？哎，那个你甭管我从哪儿学来的，反正吧，我觉得一个好老婆，一个惹人疼爱的老婆，是绝对不能对老公或者男朋友太凶的。别说主动挑衅了，哪怕是被迫吵起来，那也得少说话，多流泪，不能句句话都说得那么难听。干嘛事儿事儿都得占上风？你记住我一句话啊，夫妻之道，适当示弱，才是内心强大的具体表现。哦，你们这是给我上课呢。小姨夫，你有点烦，是不是？小姨夫，哎，你真的不准备谢我了？我白给你找了那么多珍贵的东西，你想，你的童年日记、你的少年照片，还有你的通讯录啊！哎，行行行行，我谢谢你，完了吧？别呀，小姨夫，你有什么珍贵的、找不到的东西，我都能给你找到。对对对，忘了告诉你了，本人刚刚成立了一个三脚猫勘探公司，专门为人寻找遗物。小姨夫，你有什么遗物吗？遗物像话吗？我还没死呢。那是什么呢？那叫遗失的物品。好吧，本公司竭诚为您服务。您有什么遗失的物品，我们挖地三尺也替您找出来。哼哼，小姨夫，看在您是自己人的份上，我们给您很低很低的折扣。啊、这个是什么？还能是什么？是水呀。嗯，现在傻子也知道这儿没水了，你说我还用雇人再帮我找水吗？经过这么一弄就没水了吧？没有了吗？小姨夫，只要选对工具，我玻璃里都能给您榨出水来。你有什么工具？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勘探公司的罗大工程师，关叔叔好。哎，你好。这是海里捞针自动搜索系统，全世界就两套，一套在非洲寻找人类共同的祖先呢，这一套我爸爸买来给我玩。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，别听他吹牛，就是他们少年宫科技小组的 GPS 定位系统、金属探测仪和锈针测绘仪。
对不起，董航同学，你给我配的两个助手，我无法再和他们合作下去了。哎，我要走了。别呀，罗大工程师，别跟他们两个无知的人一般见识。那好吧。怎么样啊，关先生？要不我们先干着，等您满意再结账也不迟。我们的条件就是……哎呀呀，别揪我耳朵！哎，你们跟我说话不都揪我耳朵吗？哎呀，这孩子。就这个呀，你求求你了，小姨父。哎呀呀，你求求你了，这可是我们公司第一笔生意。嗯，行行行，看在你们是孩子的份上，就不打击你们积极性了。成交，成交，耶 ，Go。爷爷，哎。这谁把我泡假牙的水给倒了？什么水？天放。泡假牙的山楂水。这假牙脏了哇，用这山楂水泡泡，一刷就干净了。注意厕所，注意厕所。这干嘛呢？找着嘛了？哎，要没看错的话，眼屁中华的。什么了你？是吧？哎，关叔叔，这里面有故事吗？你别说，这里还真有故事。莫非又到煽情段落了？我记得这是我爸戒烟的时候抽的最后一根烟。家里穷啊，没办法，连我爸爸唯一的嗜好也……哎，那是一个冬天。天特别冷，家里火也灭了，我跟我妈围着我爸，看着他把最后这根烟抽完。最后他还幽默地说了一句：“得，我把暖气关了。”然后就……小五，师傅过来啊！师傅，都过去。记得那会儿特流行这个。哎，家里穷啊，叠不起菠萝，也就叠个桃。可不嘛，叠桃比叠菠萝省钱多了。哎呀，行行了，你们都别拦我。哎，这位穷人，80年代您上大字课就买一堆字帖，野餐还吃烧鸡，你爸戒烟抽中华，没事您还拿钱叠桃玩。我就说一句，从小住这么大房子里的人就不配哭穷。走，继续找。哎，老婆。陪你们玩，要不是你们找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我跟小姨好着呢。奇怪了，我怎么着他？小姨夫，你先看看再说吧。
子们，你们给小姨夫找到宝了，你们知道吗？啊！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小姨夫，那我那三条绿色通道呢？没问题，我给你签来。哎，别让他们看见啊！拿去。谢谢小姨夫。耶、yeah! ！三脚猫勘探公司第一笔业务成功。耶！哎，我该怎么谢你啊，机器人？嗨，不用谢，你只要让我看看你的那三条绿色通道。不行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行，我先走了。莫名其妙了吧？你又没犯错，干嘛认错呀？这次小五真的事出有因，我碰到他伤心处了。啊？你们知道猫给我找着什么了吗？小时候的东西啊，是吧？嘿，小五小时候还挺可爱的哈、啊。可不是吗？小五小时候啊，可是我们幼儿园的小公主呢。哎，不是，这跟你给他道歉有嘛关系啊？啊？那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么可爱的一个小公主，怎么就变成了红星十三妹呢？没想过。哎嘿，我没事想你老婆干嘛呀？一切。要从小五的童年说起，也就是猫这么大的时候，我们家发生了一件极其不幸的事儿。我爸怎么了？他下海经商。嗨，这有什么呀？这有什么？你不知道他下海经商给我们家带来什么样的后果？赔惨了？比赔惨了，惨多了。啊！刚装修好的店，大暴雨，一个闪电，咔嚓，真的劈成了一堆小木炭。然后我们家就开始还债。其实我的童年是在我爸我妈还债的日子里度过的。天哪！开始的时候，我小。也没发现家里的变化，我就觉得只要钱不够用了就管爸妈要。直到三年级一次春游，我管他们要20块钱，我妈拗不过就给我了。结果从那以后，我爸我妈连着2个月连公共汽车都舍不得坐，我们家每顿饭就吃馒头就咸菜。我忽然明白，他们从来不限制我用钱，就是不想让我觉得受委屈，不想让我在别人面前低人一等。从那时候起，我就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乱花一分钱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是啊，小五确实从小开始拼命赚钱，这一点我可以证明的呀。同样的年纪，我在干嘛呢？拿钱叠桃呢。哎，小五从高中开始就自食其力，没有要家里一分钱。你们想想，他那么小就在社会上摸爬滚打，变得厉害点儿也是有情可原的呀。我说我惨那是假惨，可是小五，哎，我那么说话真是活该。你们看，小五6岁的时候多像个小公主啊！长得跟洋娃娃似的。可不。可是，
他怎么会知道三四年以后他将面对那么大的变故呢？他再也不能像其他的孩子一样傻玩了，他会早早的就学着替大人分忧，越来越成熟，越来越懂事，他的嘴也会变得越来越刻薄，越来越损。嗯，咱们聊点什么？棍儿，小光，说话呀。怎么回事？老婆，这就是你一直在找的我的私房钱。嘿，还真有啊，我小贱。你先别激动，把信看完。我现在把它全部交给你。从今天起，我将再也不会存什么私房钱了。看了你小时候的照片，我心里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滋味。你知道吗？我想回到你的童年去保护你，去给你遮风挡雨。我想烦恼远离你，我想疾病远离你，我想世界上所有不好的东西通通的远离你。我多想呵护着你长大，要你的身边只有笑声，要你永远都像个孩子，天真快乐，无忧无虑。行了，什么都不说了，在未来的日子里你就看我的行动吧。加倍爱你，疼你，你的小木炭老公。星星眨呀眨，陪你安然入睡。天像梦，让人醉。看你娇嫩如花蕊，愿你一生幸福，幸福永在你周围。安睡吧，小宝贝，蔚蓝的眼空多美，愿一生都幸福，情感永在你周围。